距离 NBA 新赛季大幕的拉开只剩下不到2个月的时间了，并且各支球队都已经安排好了球队训练营的事项，再过1个月不到的时间，训练营的序幕就要拉开，而不少球员都已经重新回到了训练馆，开始为新赛季进行备战训练。这个时间点，各支球队的管理层一般不会有什么新的引援运作，加上现在也没有什么疯狂的交易流言，基本上新赛季各支球队的阵容都已经确定下来了。不过，快船却在临近赛季开始前完成了一笔签约运作。据 ESPN 名记 WOG 报道，祖巴茨和快船达成3年5860万美元的提前续约合同。祖巴茨原有的合同还剩1年，算上新签的这份合同，变成了4年7000万美元，2028年夏天合同到期。这也是快船今夏的最后一笔签约。快船现在续约祖巴茨，也意味着短时间内不会交易他，双方紧紧绑在一起了。祖巴茨值不值4年7000万？快船记者 Joe Lin 转发评论道：“祖巴茨是 NBA 最被低估的球员之一，他在内线的效率难以置信，他一直是联盟优秀的护框者。”2019年2月8日，湖人把祖巴茨和比斯利送到快船，换来穆斯卡拉。祖巴茨在快船打了5个半赛季，一共出战390场常规赛，场均 23.8 分钟，得到10分 8.4 篮板 1.3 助攻，投篮命中率 62.8%。过去5个赛季，祖巴茨平均出战 72.8 场常规赛。祖巴茨在快船一共打了45场季后赛，场均出战 21.8 分钟，得到 8.6 分 7.1 篮板 0.6 助攻，投篮命中率 57.7%。跟常规赛相比，祖巴茨季后赛数据明显下降。祖巴茨兢兢业业，只是短板太明显。年薪不到2000万美元，也没更好的选择。哈登加盟之后，祖巴茨的数据得到提升。2023-24赛季，祖巴茨为快船打了68场常规赛，场均出战 26.4 分钟，得到 11.7 分 9.2 篮板 1.4 助攻 1.2 盖帽，投篮命中率 64.9%， 罚球命中率 72.3%， 场均得分是生涯最高，篮板是生涯第2高。祖巴茨上赛季限制对手篮下投篮命中率为 49.6%， 联盟最佳。今年季后赛，祖巴茨场均出战32分钟，可以砍下 16.2 分 9.3 篮板1助攻 0.5 盖帽，投篮命中率 60%， 罚球命中率 65%， 场均得分和投篮命中率均是个人季后赛生涯新高。祖巴茨到底贵不贵？主要看跟谁比。今年夏天，雷霆3年8700万美元签下哈尔滕施泰因，第3年是球队选项，前2年完全保障5850万美元。祖巴茨3年的工资正好跟哈腾2年的工资一样多，哈腾的数据可能还不如祖巴茨。2023-24赛季，哈腾为尼克斯出战75场常规赛，场均出战 25.3 分钟，得到 7.8 分 8.3 篮板 2.5 助攻 1.2 抢断 1.1 盖帽，投篮命中率 64.4%， 罚球命中率 70.7%。今年季后赛，哈腾场均出战 29.8 分钟，得到 8.5 分 7.8 篮板 3.5 助攻 0.9 盖帽，投篮命中率 59.2%， 罚球命中率 86.4%。这样对比的话，祖巴茨是不是白菜价了？祖巴茨出生于1997年3月18日，等到2028年夏天合同到期，他也只不过31周岁。湖人看看伍德和海斯，再看看祖巴茨，肠子都悔青了吧？现在这个时代，在工资冒疯涨的情况下，祖巴茨的年薪甚至不到2000万。尽管目前无法说这会是一笔超值的签约，但至少快船也不会亏。单单把祖巴茨季后赛场均 16.2 分 9.3 篮板的数据拿出来，加上 60.0% 的投篮命中率，他就值得这样的合同。况且西部强队都在补强内线，快船实际上也找不到什么更好的替代者，能够以这么一个价格留下祖巴茨，快船甚至可以说是赚到了。而祖巴茨除了拿到了长约大合同之外，未来几年不出意外的话，他仍会一直是快船的核心首发中锋。话说回来，在搞定了祖巴茨的续约问题之后，快船管理层对于核心阵容的运作基本上算是彻底结束了。回过头来看快船休赛期的运作，
实际上都没什么问题，包括不给乔治4年顶薪，这也是球迷一致认为正确的决定。加上引进了巴图姆、小德里克·琼斯，最大限度补强了薄弱的4号位。还有尝试小凯文·波特这样的球员，快船管理层的引援其实是非常不错的。然而，这无法改变快船实力遭到看衰的事实。即便他们引进了一些能力不错的球员，但他们毕竟只是角色球员，想要弥补全明星前锋乔治离去产生的空缺，这很困难。对此，快船主帅泰伦·卢倒是认为这是快船证明自己的一个机会。在接受采访时，泰伦·卢说了这么一段话：当你失去了保罗·乔治这种级别的球员时，人们第一反应都会是他们赢不了，或者他们不再有竞争力了。但站在我们的立场，这只会让我们更加有动力。我们清楚人们不看好我们，或者认为我们的表现不会那么出色，但这种状态只会让我充满额外的动力。我已经迫不及待想要证明大家都是错的。泰伦·卢的这种想法状态是能够让人理解的，毕竟他此前也才和快船完成了续约。泰伦·卢需要证明自己值得快船的投资，他要证明自己值得如此昂贵的价格合同。不过，对于泰伦·卢和快船而言，他们新赛季面临的挑战会很多。我们再来说下勇士。在 NBA 里，很多球队不愿意给一些角色球员长期合同的主要原因，一方面是新版劳资协议导致，因为新版劳资协议的第二土豪线对于球队的惩罚太厉害，在球队保留球星的情况下，他们必须缩减角色球员的薪资配置，这样才能避免第二土豪线。因此这个休赛期有很多值得中产合同的球员，最终只得到了底薪，像泰厄斯·琼斯、特伦特等等。第二个原因就是角色球员并不像顶级球星那样稳定，影响力大。角色球员遭遇大伤的话，就彻底废了，对于球队没有任何帮助。而球星即便说是遭遇大伤，没有了巅峰，但是他的名气在这，还是能够给球队带来上座率和收视率的。因此，很多顶级蓝领当初看起来他的签约很赚，但是最终却成了溢价合同，坑苦了球队。勇士就有过类似的经历，时间还要从19至20赛季说起。在19年休赛期，杜兰特想要加盟篮网，因此勇士和篮网达成了先签后换，拉塞尔被当作筹码送到了勇士，但是他和库里根本产生不了化学反应，勇士想把他当作库里接班人的想法也破碎了。他们终于意识到出色的锋线才是他们需要的，因为他们的薪资空间不可能引进顶级锋线，而且很多球星也不愿意自降身份来这里，所以他们瞄准了年轻的维金斯。彼时的维金斯虽然天赋出众，但在森林狼带队始终打不出战绩，球队也是对他非常失望。而森林狼想打兄弟篮球，让拉塞尔和唐斯2个15届的球员在一起打球，于是双方一拍即合达成了交易。因为拉塞尔在19年入选过全明星，当时的交易价值比维金斯大，所以森林狼送出维金斯21年首轮签和22年的次轮签，才得到了拉塞尔、斯派尔曼和埃文斯。结果这笔运作大家也知道了，勇士大赚了。维金斯在加盟勇士之后，首先是适应节奏，加上20年他们选中了榜眼怀斯曼，所以在20至21赛季球队重点培养怀斯曼，球队战绩也不够理想。不过在21至22赛季，勇士因为迟迟无法培养出怀斯曼，他们选择了追逐战绩，在库里、维金斯和普尔的帮助下，勇士在常规赛打出了很好的战绩，而且维金斯还打进了全明星当中。在季后赛，维金斯更是展现出了自己的天赋有多出色，他是球队进攻端的二当家，防守端则是球队的大核，他的存在让勇士的五小发挥出了最大的作用。虽然能力不如杜兰特，但是比起15年的巴恩斯却是强出了很多。在总决赛，维金斯更是尽显天赋，就当时来看，他的天赋完胜塔图姆和布朗，最终他帮助球队拿下了总冠军。在休赛期，维金斯面临着续约，本以为他会要一份大合同，毕竟这是他证明自己的第一个赛季，他也展现出了自己的价值。结果维金斯只是要了一份4年 1.09 亿的合同，当时普尔都要了一份4年 1.28 亿的合同，而维金斯之所以选择降薪，是因为他想要赢下更多的比赛，他表示自己喜欢在这里打球，而他降薪续约被外界认为是勇士大赚了。但是在过去2年，维金斯并没有达到这样的期望，
在22至23赛季，维金斯的表现还算是不错的，场均17分5篮板。但是因为球队更衣室矛盾，勇士的战绩并不理想。在赛季末期，他又因为家庭原因，维金斯缺席了很多比赛，球队管理层也开始对他有所不满。在上赛季，维金斯的表现则是远远未达到大家对他的期望。场均 13.2 分、4.5篮板、1.7助攻、0.6抢断的数据，表现完全达不到一个球队核心的水准，甚至说达不到一个顶级蓝领的水准。他的表现相比于过去几年断崖式下滑。有人认为是维金斯在夺冠之后再一次进入了养生模式，有人则是表示维金斯家人生病需要他的骨髓，因为这个原因导致了维金斯的状态严重下滑。而现在的维金斯完全就是砸手里了，根本就送不走。不知道维金斯下赛季的表现会如何，按照现在的情况来看，他可能在新赛季没有核心的位置了。话说到这，大家对于现在的勇士和维金斯有什么想说的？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，不知道你看完之后有何见解？欢迎在下面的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们。如果您喜欢本期视频的话，欢迎点赞加订阅或者分享给身边的朋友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